每燒100升柴油，尿素消耗不能超過5升，否則就是消耗過高。引發原因一般有以下幾個：一是尿素不合格，尿素噴入排氣管後沒有起到明顯作用，電腦就會控制糞嘴繼續噴射更多尿素；二是加的油品質不行，這會導致尾氣中氮氧化合物過多，需要消耗更多尿素；三是氮氧傳感器損配，它實時監測尾氣是否達標，如果檢測出了問題，也會引起尿素消耗過多。